那您觉得我们的签约地点放在什么地方合适呢？你安排吧，我没意见。好，再见啊！再见，不送了，慢走。你真的不给你们家老邱说一声啊？他的脾气我知道，我要跟他说了这件事儿啊，那就办不成了。别为我担心。哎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没事儿，胃又有点不舒服。走吧。李总啊，你有没有觉得于所长不高兴啊？那是自然。你不想想，她老公是谁？这个项目的最初合作者又是谁？她能高兴吗？我有个绝妙的想法，我想把这个签约仪式就放在21大厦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真是太妙了！你要抓紧一切时间，把所有的媒体都请过来，报纸、电台、电视台，还有网络，统统都请来。我要把这次签约仪式搞成一个大的新闻发布会，让所有人都知道。好，到时候不光是于梦笑不起来，他邱志兴也笑不起来。他邱志新从我这儿夺走的，我要从他老婆那儿拿回来。你回来了？怎么了？回来就围在床上？我难受。难受？嗓子疼还是发烧？感冒了？难受就一定是发烧感冒啊？难受不一定都在身体上。既然你今天回来了，那我们就好好谈一谈。我很理智，我也很冷静。我不想跟你谈这件事。可你总得给我一个解释的机会吧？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既然没做这样的事情，你有什么可解释的呢？对，你说的没错。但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这样想。你希望我怎么想？难道你让我相信这一切都是无中生有、空穴来风、别人捏造的吗？事实就是这样。于梦，现在对我来说确实是一个非常时期。21大厦生死未卜，商会副会长的选举又迫在眉睫。是，你现在关心的就只有你的21大厦，剩下的就是你的名誉、你的地位。于梦，我并没有不关心你们165项目，可是你得让我喘口气儿，行吧？邱志新，你放心吧，我再也不会跟你提一个字儿有关165项目了。哼，你现在说的是气话，不要说气话行吗？于梦，这么多年了，你在感情上、在事业上，应该相信我吧？我就是太相信你了，这么多年我都一直信任你，可你现在做的事情，还能让我继续相信你吗？我到底做什么了？你到底要我怎么跟你解释，你才能够明白呢？邱志新，我一直以为你是一个事业心极强的男人，而这一点对一个男人来讲是优点。可是，我觉得自从你搞了房地产以后，你变得胃口越来越大，你越来越自我膨胀。你口口声声说搬到这里来是为了咱们这个家，为了工作方便，可咱们这个家越来越不像个家了。其实我希望的就是一个温暖的小家，有自己喜欢的一份事业，有个体贴的丈夫。我也承认，
我自己也是个事业心极强的女人，我也没有把这个家照顾好。我真后悔，当初为什么要打掉那个孩子？这些事，我们都不要再提了吧。不，我要说，如果我们有那个孩子的话，很多事情就不会像现在这样。你也不会跟那个保姆怎么样。我真不敢相信，真不敢相信你会在感情上来怀疑我。你别再演戏了好吗？我有这个必要吗？你确实没这个必要。你要提出离婚的话，我会签字的。你知道吗？我刚一接到那些匿名信的时候，我自己也说这是无聊的人在故意捣乱，我也不相信，因为我相信我们俩的感情基础。给我打电话跟你核实那个女孩是不是进了你的公司的时候，我得到的答案是确定的，而且我知道她又是一个单亲母亲的时候，我动摇了，我彻底崩溃。那个孩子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可他刚进我们家的时候，他为什么要隐瞒这些情况呢？这些情况难道我就清楚吗？就这些，你别再跟我演戏了好吗？你别再骗我了，我求你了。我知道你想要个孩子，可你也不能背着我给。这完全是不相干的两件事儿，你不要再往一起联系了。我根本不是联想，我也想过我是不是能够原谅你，可我根本就做不到。你真的不应该瞒着我去做这些事情。你知道我每次一想到这些，我就觉得恶心。你越说越不像话。于梦，我知道我现在怎么跟你解释，你都不会相信。这样吧，我觉得你有必要跟梅院谈一次。如果实在不行，我们两个一起跟他谈一次，好吗？实话跟你说吧，他来找过我，你难道不知道吗？那起码你应该把孩子的事情弄清楚吧。你认为有这个必要吗？那你还有什么可怀疑的呢？你我是这么多年的夫妻，你都让我失去了信任，你认为我会相信一个才认识几天的保姆吗？可万一你的判断是错误的呢？但愿如此吧，我已经不是小姑娘了。于梦，你应该相信我。对了，我今天回来的主要目的是想告诉你，由于你们中投迟迟拖欠后续资金，按照合同已经视为你们自动放弃，我以甲方的身份正式通知你，我们之间的合同解除了。于梦，你们不能这样处理事情。你现在在说气话。不是，你知道我是不会把个人感情跟工作混为一谈的。我们现在的研究项目已经到了非常关键的时刻，如果再没有资金注入的话，整个项目就会前功尽弃。我作为这个项目的负责人，我不会眼睁睁地看这个项目流产的，我必须找到新的合作者。那你能告诉我新的合作者是谁吗？告诉你也无妨，反正过几天就要签约了。谁？新唐公司。你说什么？你到底还是跟李春阳这个王八蛋合作了？你应该知道他想介入这件事的真实目的是什么。这是他跟你们中腾之间的事情，我们研究所是不会介入你们之间的恩怨的。于梦，不管我有没有对不起你，你也不应该用这件事来报复我。我没有报复你，我再跟你强调一遍，我是不会把个人感情跟工作混为一谈的。
我不是没给过你机会啊，可得到的是什么呢？你就让我们这样痴痴的等下去，等到哪天算一站呢？我告诉你，我是不会放弃我的事业的。进来。邱总，您昨天没回去啊？没有，我刚才在这儿打了个盹儿。哦，你帮我弄杯茶来。哦。你去找了于老师？对。可是我没见到于老师。我还去找了黄会长。我是约了武立希一起去的。本来我是想证明，可是我没有想到武立希会出车祸。这事儿跟武立希有什么关系？你是说，武立希是你孩子的父亲？邱董，你已经决定了吗？银滩的地不能卖啊，邱董。我们既然已经坚持了这么长的时间，为什么就不能再坚持坚持呢？现在把它卖给了别人，那就等于让别人坐收渔利呀。我们公司目前的状况是越来越好。而且银滩将会成为我们公司的一个极为重要的战略意义。这你也知道，银滩的地价在一天天的上涨，在它的周边已经建成了许多成熟的社区了。等到我们真正要做银滩的那一天，你觉得呢？我们会有许许多多方案的选择。我同意杨总的意见。我们是一家以房地产为主的公司，虽然投资药业也很赚钱。可我们现在战线太长，无暇顾及。好在跟研究所的合作，一期投入不是很大。如果我们卖了银滩的地，对中腾来说将失去一次可持续发展的动力。所以，我的意见也是不要卖地。邱董，历来成功的商业人士都是要公私分明的。邱总，难道我们非得走这步棋吗？这是没有办法的办法。可是我觉得这样是没用的。现在只能试一试了。哦，你不用上去了，在这儿等我吧。好。
小亮，刚才为什么不能把车往前面停一点？哎，我跟你说话，你听到没有啊？稍等，您请。哎呦，哎呀，邱董，哎呀，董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来，坐。李总啊，那我就开门见山了。哎呀，你急什么？小徐，给邱董上杯茶。好的。哎，邱董，你有什么事打个电话不就解决了？不行啊，这件事我必须和你面谈。哎呀，这件事恐怕不行啊。合同我都起草好了，各大媒体我也请到了。再说了，是你们中腾主动放弃与研究所的合作，你们自己不做，还不许别人做。邱董，天底下恐怕没有这种道理吧？好吧，李总，那我就不勉强了。慢走。好。我也让你尝尝被掠夺的滋味儿。很好，每个步骤都很清楚，谁负责什么也很明确。会场布置应该没问题了吧？中腾的杨总是个很明智的人，我们要借用21大厦的会场，他好像并不介意。当然，谁会跟钱过意不去啊？李总，您看今天的天气，雨过天晴，可是个好兆头啊。是啊。喂，啊，是马主任呐。老李啊，邱志新老婆那边已经答应跟你合作了？啊，是啊，是有这么回事。那你李总怎么不知道事先通知一声啊？哎呀，我刚要给你打电话，你的电话就进来了。我可要提醒你啊，你可不要忘了我们的约定啊！我要的不是什么生物工程，我要的是他那块地皮，你知道吗？你放心吧，我不把声势造大点儿，他邱志新能上钩吗？好，我知道你李总是个聪明人，知道该怎么做啊。行了，马主任，我知道该怎么做。我可不是你棋盘上的一颗棋子，想摆布我。乌云还会来的，小徐啊，现在我们千万可不能大意。邱董，我确实不同意你卖这块地，可是我不卖这块地，我哪儿来的钱投资这个项目？药业的风险甚至比房地产还大，光是研发的经费就是巨大的。万一临床的实验失败了，怎么办？那将会前功尽弃呀！请你原谅我，就是下一次的董事会，
我还是不会站在你这一边的。小杆，什么事儿？快说，到底什么事儿？是这样的，新唐公司现在已经在各大媒体发布了消息，说他们明天就要和研究所正式签约了，而且签约的地点就在我们21大厦的多功能厅。谁批准的？这个啊，是我同意的。人家几次三番的来联系我们的会场，再说，我们也有这项业务的开发，所以行了，你别说了，这事你知道就行了。邱董，我只是不想让外人小看了我们中腾公司。你们去吧。这是您点的咖啡。谢谢。这是糖罐，这是奶罐，请慢用。是不是你的研究马上成功了？为什么选择和新唐合作？不管是谁，只要投入我们的项目，都有可能成为我们的合作对象。可这样对邱董打击很大。我知道，他也许认为我是背叛了他，或者我在报复什么。其实，怎么了？你们两口子又闹别扭了？你知道些什么呀？他跟你说过什么？没有。你知道，我必须把我这个项目做完。且不说冲我这么多年付出的心血和精力，就是冲我那些同事所做出的这些努力，我也不能让这个项目流产。老邱现在没有精力和能力做这个项目，这就好比我自己的孩子一样，我们付出的太多太多。我以前对待工作也和你一样，结果工作让我改变了很多。我甚至无暇去谈一次真正的恋爱，我甚至把工作当成逃避爱情的手段。我一直认为感情就是一场游戏，玩得不好就会受到伤害。我还是挺羡慕你们这代年轻人的，可以有那么多种选择。我还羡慕你们那代人呢，相信爱情，也相信未来。其实，活到今天这个岁数，我才觉得，女人毕竟是女人，有一份真挚的感情，再有一个完整的家庭，可能比事业更重要。你是指孩子？孩子会让女人和家庭更完整吧？我想。其实我觉得邱董对你的感情真的很深。像现在这么浮华的时代，像他这样检点的老总真的很少了。我们能不谈他了吗？说说你吧。还记得上次我跟你说的那个男朋友吗？啊。我为了逃避他去了涠洲岛。他那个时候也在为过去的一段感情而忏悔。后来他向我表白，我无可救药的被击倒了。当我不顾一切的想回到他身边的时候，想接受他的时候，他却不在了。不在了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失去了才知道是珍贵。这句话我一直认为是老生常谈，
可当他离开的时候，没有留下一点痕迹。我才知道，失去了，才是我这辈子最珍惜的一段感情。我能不能给你看一封邮件？你带电脑了？看。这个梅院你应该认识吧？认识。那这个叫武立希的，就是你们公司那个首席设计师吗？是的，他也是梅院孩子的父亲。真的吗？在追悼会那儿，我碰到了梅院，我们俩坐了一会儿。其实他非常后悔，为什么一直不肯原谅武立希。他甚至拒绝武立希来看自己的孩子。可是，他为了帮邱董澄清事实，把武立希叫出来。就在他们去会面的路上，他出了车祸。我知道你今天找我的目的了。哎，卢女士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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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过来哎呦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辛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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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，怎么样？最近还好吧？好，好，好的，好。哎呦，哎呀，小陈，来几个人呢？欢迎。好，请坐，请坐。你们今天可得多帮忙啊。知道这个产品的话，现在我不用。你好，你另外一个他买。今天有什么采访？他们都是通过那个叫海洋生物。实际上，我对这个。你好。哎，李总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都半个小时过去了，怎么还不开始啊？好，马上开始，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啊。好的。李总，再给他打个电话。我已经打了，家里没人接，手机关机。我再去试试。小徐啊，先招呼大伙坐下。各位来宾，请大家先安静一下，请各位先入座。好。请坐。好的，各位先入座好吗？坐后面。后面能坐一起吗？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。
李总，怎么样？于梦来了？他给雷雪来了电话，说他今天不来了。他怎么可以这样做？会场的那些记者们都已经炸开锅了，怎么办？圈套，这是圈套。那会场的那些人怎么办？走。都半个小时过去了，怎么还不开始啊？就是啊，我们这么多人等着，怎么回事啊？该来吧。李总，真的对不起。现在说对不起有什么用？李总啊，我们这个签约仪式什么时候开始啊？我们大家都在这等了半天了。请大家安静一下，我马上回答你们的问题。诸位，请允许我介绍一下，我是新唐集团的李春阳。在座的有很多都是我们新唐的老朋友了，对于你们的到来，我表示衷心的感谢。大家都知道，今天是我们新唐高科技有限公司和海洋科学研究所共同开发的165项目的签字仪式的新闻发布会。可是，他们的副所长，一个科学家，一个女博士于梦，她没有任何理由擅自就不来参加我们这个签字仪式了。诸位，是啊，你们也许会问，是什么原因呢？我坦率地告诉大家，我也感到很突然，我更感到遗憾。作为一个博士，一个科学家，他居然能做出这种事情，我认为他这样的行为是可耻的。我感到悲哀。我希望你们在座的各位记者，用你们手中舆论的力量，还我新唐一个公道。谢谢。小春子，这什么人呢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哎，我说你这老太太到这儿添什么乱呢？哎，请问李先生，这位老太太是谁啊？你能告诉我们吗？请回答我们好吗？无可奉告。老太太，您能告诉我们吗？您有什么难言之隐吗？跟我们说一下好吗？请告诉我们好吗？哎，李总，请您给我们解释一下好吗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那个老人家到底是谁啊？你能说一下吗？请回答一下我的问题，请回答一下。麻烦各位记者朋友让一下啊！姐姐，我们回去吧。走吧。
李总，这于梦毕竟是邱志新的妻子，我看这件事儿一定是他们夫妻俩玩的圈套。真看不出那个姓于的女人够狠的，最毒妇人心呐！还有那个老太婆，捣什么乱呢？你给我闭嘴，让李总安静一会儿。你们去查一下那个老太太的住址。好，我马上去查。静怡，钥匙呢？钥匙呢？静怡，我们进去吧。静怡，你今天到底怎么了？那个李春阳，跟你是什么关系啊？姐姐，先喝点水吧。静怡啊，今天人家是在开会，你闯进去啊是不对的。你别这样伤心了，你这样会搞坏身体的。哥哥，他是我儿子。啊？静怡，你没搞错吧？爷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洗这么多衣服啊？景怡，我看见小春子，可他不认我了。景怡怎么了？我看那是小儿子想疯了，他竟然说新堂老总是他的儿子，这个可能吗？这个李春阳，
锦怡，进去吧，来都来了，走。马主任已经从邱志新手里得到了银滩那块地。李总，这些徐秘书跟您说过了没有？不用说，我已经猜到了。老马这个老乌龟这几天天天给我打电话，催我还他的钱，我就知道了。这次我是失算了，没想到他邱志新用他老婆来对付我。我看不像，听说中腾公司董事会已经炸开锅了。是吗？